你个糟老头子又在搞事情。让你天天欺负我，我也给你加点料。果然没看错，抓紧调换个位置。媳妇儿，媳妇儿。啥呀？呀，哎呀，不错啊，还有牛排呢。你吃米饭，吃粉啊。我喜欢喝粉，我喝粉吧。到我开始表演了。媳妇儿什么时候给我换了？等下她吃哪块，我就吃哪块。换啥闹心吧。